一提到成吉思汗这个名字，我们脑子里会浮现出什么样的画面？可能是一边是踏平城池、所向披靡的征服者，而另一边呢，又是一个打通了东西方世界、建立秩序的开创者。今天啊，咱们就来好好聊一聊，看看这位历史上的超级巨人，他留给世界的究竟是怎样一份复杂又矛盾的遗产。所以你看，问题一下就变得很尖锐了。成吉思汗他到底是谁？一个带来毁灭的野蛮军阀，还是一个建立秩序的伟大国父？这两种几乎完全相反的形象，恰恰就是理解他这个人的关键所在。好，那咱们就先从这儿开始，超越传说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，咱们得先把那些贴在他身上的简单标签，什么征服者呀、暴君呐，先放一边儿。我们的目标是拨开这些迷雾，去看看那个真实的历史人物到底是什么样的。那么，咱们得先直面他最让人闻风丧胆的那一面——一场征服风暴。首先，他毫无疑问是一位征服者，一位让整个欧亚大陆都为之颤抖的征服者。咱们就来看看他是如何掀起这场风暴，然后缔造了人类历史上版图最大的陆地帝国。哇，你看这个扩张的速度和规模，说实话真的有点吓人。从1206年他才刚刚把蒙古各个部落给统一起来，到1227年他去世，前后也就短短21年时间，他的帝国版图已经从太平洋西岸一路打到了里亥。这已经不只是打仗了，这简直就是在用光速重画世界地图啊！1200万平方英里，这个数字听起来是不是没什么感觉？我给你打个比方，你就明白了。这比今天咱们的中国加上美国两个国家的面积加起来还要大，你能想象吗？这就是他一个人一手缔造出来的庞大帝国。但是这么庞大的帝国，它的代价是什么呢？是生命。据历史学家估计，在蒙古征服期间，有多达4000万人死亡。这是个什么概念？这差不多是当时全世界总人口的1/10。所以啊，他那个残暴的名声真的不是白来的，那背后是堆积如山的白骨。当时有位波斯的历史学家，他就写了这么一句话来描述蒙古大军：他们来了，他们挖掘，他们焚烧，他们杀戮，他们掠夺，然后他们离去。就这么几个简单的词，那种画面感一下就出来了，对吧？对于当时挡在他们路上的人来说，这跟世界末日没什么两样。好，讲完了毁灭，咱们现在来看点不一样的。故事的另一面开始浮现了，这就很奇怪了，对不对？这么一股搞破坏的力量，怎么转过头来又能建立秩序、制定法律，还把一盘散沙的草原部落给捏成了一个国家呢？答案的关键呢，就在一部法典上，叫做大札撒。你想啊，在成吉思汗之前，草原上那些部落整天就是你打我，我打你，乱成一锅粥。但大札撒一出来，就像一块定海神针，一下子就把这些松散的游牧民变成了一个纪律严明、目标一致的强大国家。那这部法典里到底写了些啥呢？有些规定啊，你放到当时那个年代看，简直是思想太超前了。比如说，论功行赏而非出生，意思就是不管你爹是谁，你有本事你就上。这在当时那个讲究出身和血统的社会里，简直是颠覆性的。还有啊，不准绑架妇女啊，大家要分享食物啊。这些规定它不只是法律条文，它是在构建一个全新的社会秩序。好，国家统一了，但这只是开始，真正的挑战来了。怎么管理一个横跨欧亚大陆，里面有各种不同民族和文化的超级大帝国？光靠打打杀杀肯定是不行的，这就要靠制度创新了。咱们来看看他是怎么做的。说到制度创新，就必须提这个驿站系统。说白了，这就是当时全世界最牛的快递网络。你完全可以把它想象成是整个帝国的神经网络。靠着这个系统，一封信，一道命令，一天最快能跑200英里，这在当时简直是不可思议的速度。整个庞大的帝国就是靠这个系统连接起来的，是它的命脉。而且还不止这个，它还有一些政策，你听了可能会觉得，哇，这真的是800年前的人想出来的吗？比如说宗教宽容，你信什么都行，神职人员还不用交税。还有外交豁免，搞人口普查，甚至还给蒙古语找了一套文字系统。这些东西拼起来是不是特别有现代国家治理的感觉？没错，
就是靠这些超前的手段，他们才能管好这么大一个地方。那么，所有这些制度加在一起，带来了什么结果呢？就是历史学家说的蒙古治世，一段长达1个多世纪的和平时期。因为蒙古人管得严呢，丝绸之路上的强盗几乎都没了，路一下子就变得前所未有的安全。安全到什么程度呢？据说一个女孩头顶着一盆黄金，从帝国的一端走到另一端都安然无恙。咱们都知道的马可波罗，他能来东方，也正是因为有这么一个和平的大环境。好，现在故事的两面我们都看到了，一边是毁灭，一边是创造。那么是时候把这2条线索汇集到一起，重新审视这位改变了世界的人，并尝试去理解他留给后世的这份非常复杂的遗产。所以你看，成吉思汗就是这么个矛盾的结合体，他有2张完全不同的脸孔。一张脸是毁灭者，所到之处尸横遍野，把恐怖当成武器；另一张脸呢，又是创造者，他建立秩序，打通了整个世界的联系，还提倡看能力不看背景。他既是旧世界的终结者，也是一个全球化新时代的开启者。说到底，不管我们今天怎么评价他，有一件事是肯定的，这个人实实在在地改变了世界历史的走向。无论好坏，是他第一次真正意义上把东方和西方给紧密地连在了一起。说真的，咱们今天生活的这个世界，多多少少都还能看到他当年留下的印记。这又把我们带回了最开始的那个问题，而且这个问题真的没有标准答案。历史到底该怎么评判这么一个人呢？他一边用恐怖，一边用贸易，把整个世界都给翻了个个儿。面对这么一个集创造与毁灭于一身的巨人，我们到底应该怎么去看待他留下的这份遗产？这个问题值得我们每个人好好想一想。